今天我们来到了之前我们曾经钓过的位置啊，在一个码头处，这个地方比较干净一点。最近持续的退水，导致这个水位下降的非常快。估计水深的话，现在可能1米左右的水深了啊。我们发现了餐条，看到没有，大家？今天我们开款那个。OK， 醒5分钟。今天我们的杆子啊，7米，7米的杆子，线组搭配1加0.6 5号的锈钩，5漂吃线量2.1克，3目加粗醒目的。我们先着底，估计这个水深呢，听朋友说1米多一点点啊，来吧。今天风平浪静啊，一点风都没有。退水没办法水浅，所以说我们尽量的空钩调4、5目，钓个3目左右啊。先这样去钓，来吧，扳机。漂调好，我们整点窝子下去，整点这个颗粒啊，打一勺就够了，不要打多了。来吧，手机型好，我们把这个饵料呢揉打一下，好 ，OK， 就这样。兄弟们，这个饵料开的可以吧？开好之后多了，今天又开多了，我们留一点，不要一次性用完啊，留一点存着，不够了我们再用啊。微走水，钓个行程算了。来吧，哎，中鱼来了。中了个小鲫鱼啊，麻将鲫，它早就吃上去了啊，没有打它，还在上面，一尾小鲫鱼，再来，这边鲫鱼进窝了啊，兄弟们，走你！这个鱼进窝有点快啊，虽然说钓了一尾麻将鲫，但是代表着鲫鱼进窝了。我们仅仅钓了几分钟就有鱼口，就说明今天的鱼口应该不会太差啊。来了，手里。来了，来了啊！鲤鱼来了，鲤鱼来了，哎呀，起来！飞上个山的，飞上来不印钞的，飞上先提单的，不要紧。就是，那个这个鲤鱼感觉，哎，胡须，瘦长的，这个估计是公的哎。
新鱼不大，甩大了边了，再来，来了，这一尾又是鲤鱼吧？鲫鱼不是鲤鱼，兄弟们，可以，我还以为是鲤鱼嘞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个鲫鱼漂亮吗？估计4两多啊，亲一口。麻酱鸡，来了啊！这一尾，不好意思，兄弟啊，难怪他的泳姿不对，你看，勾到他的眼珠了，勾到他的眼珠了啊！来了，来了，这一口，啊，小家伙，都有小有大。兄弟们。他们钓鱼钓的睡着了，打呼噜去了。一个接口啊，刚跑下去，我要往前抽了，过了下去追不？接口通常应该会大一点。这一条怎么样？不大，2码头，哎呀，反正都是2码头。搞1也是2码头。对，啊，反正可以啊。来呀！这一尾啊，兄弟们，是不是板鸡？哇塞，这可以啊！哇塞，自动下货，给远点的呢，给这几个嘛？啊？这不管事嘛，跟你个差不多。我说那给，那下来魔王啊？铲样子吧。铲样子。好小啊这！双尾麻将鸡。走了，兄弟们啊！今天我们是从12点钟开始钓，钓了4个小时，钓2碗鱼，大大小小，还行啊。刚开始退水是往右边微走水，后面水又往左边走得非常的快啊，走得特别的快。我们钓行程，这水流太快了，可以钓焖干了。还有个几碗鱼啊，这条大的还可以啊，这鲫鱼还行啊，兄弟们。就是的，这把这个带回去，搞一好吃。我也不要，你不要吧？一个都不要。拿着呢。这里还有鱼。今天的渔获就分享给旁边的朋友了啊，因为他们大老远的跑过来，没有钓到什么鱼，所以说今天的渔获我们就分享给他们，他们拿回去好叫菜啊，兄弟们，跟着心一荤，
跟着新一混，天天有鱼炖。